千军万马的伙伴们，大家好，我是国立彰化师范大学会计系的老师汤玉珍。很荣幸的这次能够接到肖总的来电，让我能够在这里跟各位分享这次参加千军万马的活动的一个启发感想。千军万马的整个活动是从招募种子师资、培训种子师资开始，到招募我们的伙伴们去做真正的实作，如何把台湾的东西带到国外去，做一个网络的跨境电商的交易。在整个过程中，为期的时间是长达3个月，感觉时间很长。事实上，我个人认为3个月里面说真的很短，我们需要了解很多像是网络的平台建构建制，以及网络的行销手法，还有最重要的就是国外的法令规章。那资策会及肖总这边坦白说给了我们非常非常大的帮忙，尤其是肖总这边的团队在整个统筹整合上面给了学员最大的帮忙。只要学员们有一声不清楚的声音发出来，他们就会想尽办法的帮学员们解决问题，尤其是助教们从头到尾陪学员们走完最后的比赛流程，这点也是令人相当感动的。这一次的活动，不管各位有没有走完全程，但是我在这边有很多的感想，因为我是从一开始的种子师资就加入了这个团队，虽然最后没有跟各位能够在一起参加这个毕业典礼，但是我觉得这个活动给了我最大的感想是，我有信心的想把台湾的东西带到全球各地，我更有信心也更希望想把台湾的农产品推销到全球各地。这个活动虽名义是跨境电商，但我觉得它带给我们的启发是能够整合台湾人的力量，为台湾人创造更美好的明天及更美好的未来。希望各位将来能够在各个平台上面，不论是否是跨境电商或是任何的网络平台上面，我们一起为台湾人共同努力奋斗。谢谢。